大家好，我是文刀飞。我们今天更新一期奥迪 Q5 空调压缩机不工作这样的一个故障案例。使用诊断设备读取到的故障是空调压缩机激活不可信信号。那既然报不可信信号，我们首先排查的是线路的故障。那针对于奥迪大众车型，我们也可以通过读取数据，看它的切断代码来判断具体的一个问题。那经过我们的排查发现，它的故障点出现在压缩机的插头的两根线上面。那这两根线因为老化的原因，外皮已经完全破掉了。那这两根线连在一起导致的一个故障。我们处理好线之后，再来看一下现在的一个数据，可以看到现在压缩机就处于正常工作的一个状态。那针对于奥迪大众车型整个空调的故障，我们完全是可以通过数据流来具体的分析和判断的。可以看到现在蒸发箱的温度已经降到了3度以内，整个制冷效果还是比较好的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的视频呢到这里就结束了，也感谢各位朋友的收看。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